边哦，今天从那边算的话还是这么来不及过去。我是刚刚联合党的113年哦，7月9号，凶悍航站1003分，所拍的是8775次。对啊，这2天我都抽个8开头了，差点气死我了。昨天骑在台中，我应该玩大概半小时吧，然后后来想算，对啊，因为我朋友在等我，我想算了就离开台中站。至少啊，现在我拍到8775还蛮开心的。虽然都一拍腻了，去吧，这经由3线，还往潮州。我开车，停车再开，775次，去吧，就那样潮州，积极的一如百行。你是在听我买哦？哎，1502，今天是1502，哇塞，8775。好，先由1500行到1502，单刚好版8775次在。上岸时要拜拜。刚刚再见。请人们去9号8795次，在上岸时，刚刚再见。